缘深缘起，缘起缘灭，想你拥有的，不要想你失去的。人生就像一场漫长的旅程，缘分如潮水般涌来退去。在拥有的时候，我们应该学会珍惜，把握每一个美好的瞬间。而当失去的时候，我们不应沉湎于悲伤，而是要学会释怀，用一颗豁达的心去面对。不要让埋怨和嫉妒充满心灵，也不要因为争论而浪费了宝贵的时光。要学会用宽容和智慧来应对生活中的种种挑战，用积极的态度去迎接每一个新的日出。生命短暂而珍惜，让我们把时间花在那些真正有意义的事情上，让内心充满光明与喜悦。这句话出自卓顺发《太平绅士》著作《四季匆匆，春天太短》，让我们一起追随着他的步伐，深入品味人生。